你的身體在給你發信號，你卻沒察覺。肩膀發出的咔嗒聲，早晨僵硬的下背部，還有那個再也不正常的腳踝。你以為這是正常的，是變老的一部分，也是每個人都會經歷的，並不是這樣。現實情況是，有5個動作看起來有點傻氣，很少有人做，也不會在照片裡讓人眼前一亮，但他們卻能徹底改變你的身體運作方式。當健身房裡擠滿了一遍又一遍做同樣動作的人時，有些肌肉卻完全被忽視，關節在發出求救信號，那些始終未被激活的穩定肌群依舊沉睡着。這5個練習不會讓你的肌肉迅速變大，也不會讓你汗流浹背，而是能有效地讓你恢復無痛苦、無阻礙、無畏懼的行動能力。問題很簡單，你想繼續練大家都練的，遭遇大家常見的傷病，還是想了解究竟是什麼讓一些人健康衰老，而另一些人卻衰老不良？想象你早上醒來時，真的感受到肩膀上的那種沉重感，這不僅僅是疲勞，這是因為長時間低頭看手機、坐在電腦前或開車時形成的駝背姿勢。俯臥外舉是健身房裡很少有人做的一個動作，但它可能幫助成千上萬人緩解他們無意識中承受的慢性疼痛。趴臥，雙臂向上伸展，形成頭頂上方的 Y 形，這個動作有效激活被忽略的小肌肉，那些在你生活中支撐你保持正確姿勢的肌肉。這項動作強大的原因是它能夠加強下斜方肌和外旋肌，它們是肩部健康的真正隱形英雄。當每個人都在訓練胸肌和前三角肌，造成危險的肌肉失衡時，俯臥 Y 字舉正好起到相反的作用。它向後拉你的肩膀，展開你的胸部，調整你的姿勢。這就像是在多年錯誤動作之後，為你的身體按下重置鍵，而魔力在於，當你意識到那反覆纏繞的疼痛突然消失時，開始時你完全不需要用到任何負重，只需俯臥在平坦的地面上，雙臂伸直呈 Y 字形，大拇指朝上，抬起雙臂，離地幾英寸。每周3次，每次3組，每組12到15次，有助於重建身體。幾周後，拿起2到5磅的啞鈴來增加訓練強度，但重點從來不是強調重量，這是一種完全的掌控感，能感受到每一根肌纖維都在發力。隨着你的進步，你可以嘗試傾斜角度的變化或增加旋轉動作，但僅僅掌握基礎動作就能帶來遠遠超出身體層面的成效。自由行動，無痛感走進你的生活。現在，讓我們開始第2個練習，針對一個你可能根本沒察覺已經僵硬的部位。大多數人直到嘗試已不是簡單的正向或向後移動的方式時，才發現他們的臀部像生锈的鉸鏈一樣僵硬。我們坐着坐着就幾個小時，走路也是老一套，幾乎不做旋轉動作，結果我們的臀部遭殃了，變得僵硬、無力又脆弱。髋部飞机是一種单腿旋轉練習，雖然看起來有點奇特，但如同給生鏽的鉸鏈上油一樣順暢地發揮作用，幫你恢復那些你甚至未曾意識到已經失去的靈活性。這個練習針對內旋和外旋髖關節的動作，這些動作在現代訓練計劃中常被嚴重忽視。當你的臀部無法正常旋轉時，其他部位都會受到連帶影響。你的下背部頂替了，膝蓋扭得怪怪的，走路也不穩了。臀部飛機這個動作直接糾正因長時間久坐引起的不平衡，恢復關節活動範圍，增強穩定性，從而保護整個下半身。我通常喜歡一開始輕輕扶着牆或桿子來保持平衡，因為真正的重點應該放在髖部旋轉上，而不是拼命保持身體平衡。這樣開始，單腿站立，略微向前彎腰，保持背部挺直，髖部向左右旋轉。想象一下，用你的骨盆像開關門一樣的移動。每側做2組，每組8到10次旋轉，每周3次，作為打下基礎的練習。在適應後，增加活動範圍，並在膝蓋綁上輕阻力帶以提升訓練難度。令人驚訝的是，這個簡單的動作改善了髖部健康，進而影響到一切，從你的深蹲深度到長時間工作後下背部的感覺。第3個練習讓我們在髖部靈活性的基礎上更進一步，同時加入力量的訓練。如果你曾經看過傳統東歐舞者的表演，你一定見過哥薩克深蹲的身姿，那個看起來不可能完成的深度左右側蹲，直到你開始練習才發現其實可以做到。
大多數人幾乎無法直蹲而不抬起腳跟或膝蓋內扣，更別說在保持低姿勢的同時，將全部重量從一條腿轉移到另一條腿了。這個動作揭示出你多年來僅在單一運動平面上活動所積累的種種限制，並逐一攻克這些限制，幫助你更好的發展。什麼讓哥薩克深蹲如此具有變革性？是它如何将運動能力、柔韌性和力量三者融為一體。你其實不僅僅是在拉伸內側大腿和髖部，你在一條腿用力伸展時，另一條腿也在運動的整個範圍內得到有效強化。這有助於培養能夠直接應用於日常生活的功能性力量。無論你是在運動從地上起身，還是在日常活動中輕鬆自如的移動，我更喜歡赤腳練習這些動作，因為這樣能促使腳踝更靈活，腳步控制也更好，而這通常是身體鏈條中被忽視的弱點。我們開始吧。雙腳分開站立，體重轉移到一側，彎曲那條腿下蹲，同時另一條腿伸直，腳尖朝上並稍微向外轉。每周進行2次鍛鍊，每次完成2到3組，每組每側6到8次，你會感覺到身體的動作明顯不同。這裡的重點從來不是使用大重量，指的是靈活性和活動範圍。但是如果你想的話，可以在胸前搭着一個輕啞鈴來幫助你保持平衡。關於哥薩克深蹲的美妙之處在於，它們不僅改善你的下半身表現，還讓你的整個身體系統學會更加自由自在的運動，減少束缚。我不是來強硬推銷的，但如果你已經40歲，感覺身体沒有以前那麼靈活，我準備了一些對你可能會有所幫助的內容。這是一項專為40多歲及以上的朋友們設計的28天的計劃，針對這一階段身體的具體變化以及如何順應這些變化，而不是與之對抗。如果你感興趣並且想看看，下面置頂評論裡有一個鏈接，或者你也可以直接掃描屏幕上的二維碼，需要的話就在那裡等着你。進入第4個練習，我們把重點放在大多數人平時完全忽略，直到出現問題才會注意的肩胛骨上。懸掛肩胛聳肩看似非常簡單，卻能鍛鍊你生命中可能從未有意識使用過的肌肉，是一種罕見的動作之一。你只是雙臂伸直，掛在單槓上，接下來發生的簡直是魔法般的奇蹟。你正在孤立訓練前鋸肌和下斜方肌，這些穩定肌群保持你的肩部健康與功能。大多數人認為肩部訓練只是關於推舉和把重物舉過頭頂，但他們忽視了這一切得以無痛無傷發生的基礎。這項鍛鍊之所以絕對關鍵，是因為它能預防肩部撞擊，並有效促進肩部健康，從內而外提升身體素質。當你懸掛並執行那種細微的肩胛骨動作，讓你的肩胛骨自然張開，然後主動將它們向下並向中間拉攏時，你就在喚醒傳統訓練從未觸及的穩定肌群。想一想，你到底多久真正鍛鍊一次固定肩胛骨的肌肉？可能永遠不會。這就是為什麼這麼多人在抬起手臂時會出現咔嗒聲、爆裂聲或疼痛的原因。我更喜歡在鍛鍊結束時做這些動作，因為那時我的握力還很充足。握力減弱會使肩胛骨訓練的效果大打折扣。準備動作如下：雙手緊緊抓住單槓，手臂伸直地懸掛着，讓肩膀自然聳起，靠近耳朵。然後保持手肘伸直，向下並向後拉動你的肩胛骨，拉開肩膀和耳朵之間的距離。每周做3次，每次完成3組，每組10到12次。動作雖小，效果卻巨大。隨着你力量的逐步提升，可以適當延長懸掛時間，或在每次動作底部稍作停留。這個練習不僅僅保護你的肩膀，它形成了一種無形的保護層，讓你在訓練、工作和生活時不再受到許多人肩部不適的困擾和影響。到了第5個，也是最後一個動作，咱們來說說幾乎沒人訓練但每個人都需要的肌肉——脛骨前肌。脛骨前肌抬足運動看起來有點傻乎乎的，直到你意識到你的脛骨前肌很弱，腳踝不穩定，而且你总是害怕在不平坦的地面上扭傷腳踝。當每個人都在訓練小腿肌肉以獲得發達的小腿外觀時，脛骨前肌卻被完全忽視。這種不平衡可能導致脛骨疼痛綜合症、扭傷，甚至膝蓋問題。這個簡單的練習就是把腳趾向脛骨抬起，一直在你眼前的解決辦法。脛骨前肌提踢之所以如此重要，
是因為它能夠預防困擾跑步者、運動員，甚至經常走路的人士的受傷。加強脛骨前肌的鍛鍊，不僅可以有效預防脛骨內側疼痛，還能顯著提升腳踝的穩定性和平衡小腿的力量。扭傷腳踝或長時間走路後，你是否經歷過小腿的輕微疼痛？你的脛前肌正在求救呢？我更喜歡站着背靠牆進行這個練習，因為這樣可以提供充分的穩定性，讓你能100%專注於脛骨前肌的活動，而無需擔心平衡。方法很簡單，背靠牆站立，臀部和腰部緊貼牆面，雙腳距離牆壁約20到30厘米左右，保持腳跟着地，盡量將腳趾向小腿方向抬起，然後穩控地放回原位。每周做4次，每次3組，每組15到20次。這塊肌肉對大訓練量反應良好。隨着訓練的進展，你可以在腳上綁上阻力帶，或在腳趾上方握住輕啞鈴。最令人驚訝的是，這個小動作如何改變你的動作、奔跑，甚至站立的方式。長期受慢性疼痛困擾的人與行動自如的人之間的區別在於這一細節。那你打算怎麼辦？你剛學會的5個練習可以徹底改變你身體的感覺和動作方式。問題不是他們管不管用，問題是你到底會不會去做。6個月後，你要麼仍在忍受肩膀疼痛和僵硬的髖關節，要麼你的活動能力會比多年來任何時候都更好。你想成為哪個版本的自己？你真的要讓20分鐘阻擋你擁有一個正常運作的身體嗎？決定權在你，但你要明白，沒有改變就沒有改變。如果你對此感同身受，想繼續學習真正有效的方法，請訂閱頻道並開啟通知提醒。讓我們一起打造堅韌持久的身體。